持续追踪这起气爆意外，火调人员重回现场，发现当时试资容量达到50公斤的瓦斯钢瓶就放在室内，而且业者并没有装设警报器。另外，这家加盟洗衣店不在消防局的列管名单中。原来业者的商业登记是登记在总公司，营业地址没有商号或是公司登记，成了清查漏洞。200公斤的瓦斯钢瓶相关的安全都没做吗？旁边邻居问了都不知道，说原来瓦斯钢瓶就藏在店里面呢。你们是没有营业登记。四株洗衣店气爆造成4人受伤，面对外界质疑，老板娘没解释，把问题丢了就跑。4个人轻重伤，难道要冒出人命才要了解吗？气爆隔天一早，业者跟火调人员低调回到现场，而门口堆放的4只瓦斯钢瓶，每只容量50公斤，加起来总共200公斤。当时就放在店里后方，现场不但不通风，而且依规定串接瓦斯量在80公斤以上，就必须加装灭火器、气体泄漏警报器等等。但店家什么管理措施都没做，将被开罚2到10万元。它泄漏的话，这边就会跳掉，就会按下去。那跳掉的时候会叫吗？会叫。它有警示。现在那种瓦斯桶现在要放外面比较安全。四株洗衣店违规营业，市府单位怎么没事先掌握？一家没有在名册里面啊，所以我们就是他违规开设的哈，没有报营利事业登记。公司或商号的设立日址跟这个它的营业地点不一定要同一个地方啊，这个是符合规定的。经发局解释，这家加盟洗衣店有商业登记，只是登记在远在新北的总公司，但总公司只提供器材，管理事宜交由加盟主自行处理。有的人会老实办理公司行号，但也有人就像这位业者一样，当作没这回事。现在经发局已经要求总公司提供详细的加盟名单，一一清查，要来揪出漏网之鱼，亡羊补牢。记者杨华、郭旭辉 ，SN 组台南报道。